来看高雄的警方，伫个公山一间人家厝抓到一张天狗牌仔的职业的交警。这个警察弄破门的时阵，有一只狗仔安尼抬背，哪像咧提醒伊的主人有危险。当然也是挡袂掉警察的攻势。这个警察冲入去撬骨，抓到主嫌甲搅客，总共33个人，拢总移送法办。 环境中心近日虽大声要求爱因莫紧张，公款了找上门，有人惊甲想要自后壁逃走。来，老板老板，快！门开了哦，后面。不过也是逃袂过，敢若会使乖乖就范。逮捕的过程，外口的狗仔直直咧吠。这叫后台哦，系啊，来后台。 坐下，坐下。叫后台的八方犬看到青云人来，就直直咧吠咧提醒。后壁个人来啊！伫内底跋筊的民众拢无讲话，风带上车。这间伫高雄公山区的民家厝经营天狗牌职业交场防注意，将探半暝撞入去，掠到主嫌八方的查甫人和搅客。共33人，赌资及抽头金共新台币20万5千元，全案依赌博罪及社会秩序维护法移送侦办。 证据都提眼前，即马遮个人嘛拢互移送法办。不过，搁看一摆规个逮捕的过程，伊直到上尾啊，中心的八方犬搁尽家己的全力来吠，爱主人提高警觉。